说吧。赶紧用好，看吧，那个啥呢？咱这儿没有事儿吧？我咱这没事。就可以稍微先切长一点，等会儿，或者大概都切的长一点，等会儿啊，好，可以再短一点也行。要短让你下午大切那都不对。啊，小帮要接2根长点的，小帮要接。等一会儿，小伙你先往这边，你先过来，等一会儿。